若我说出一切真相，人家阿兄会为咱们娘俩出头吗？孤城的真相，孩儿已经查得有些许眉目了。古往今来，善恶皆有报。阿母放心。作恶者，终将得之以罚。对，那坏人还活在世上，你一定不要放过。阿母，孩儿要娶新妇了，所有苦难终将皆成过往，我们甘负将至。子尚啊，你要娶新妇，阿父却是最晚知晓的人，你这是心中还在怨恨阿父？少主公，侯爷说有要事，定要见少主公，属下不敢相拦。莫怪他们，都是为父的过错。听你阿母说，今天你当众向程娘子求亲了。我阿母常年待在杏花别院，不可能告诉陈阳侯这些。不知陈阳侯说的又是哪位？子尚，我知道你心中有气，但是不能拿自己的亲事赌气。程家区区新晋武将，在朝中毫无根基，对你毫无帮扶之力，那程娘子更是声名狼藉，这门亲事对于你全然无益啊！都城之中谁人不知，豫昌郡主心悦于你，无论人品、相貌、家世、门风，汝阳王府怎么也比曲陵侯府好上许多呀。城阳侯贤当年靠夫人裙带攀附汝阳王府还不够，如今还希望靠我的亲事换得锦绣前程吗？城阳侯大可放心，我不会因为心中怨恨任何人去赌自己的婚事。你不怨恨阿父，阿父心里很宽慰，但只是那城市。若陈阳侯心中还有一丝愧疚之心，就请立即离开这里。我阿母曾经说过，她所见之处，不想有你。我这人从来不委屈亲人，所以只有委屈陈阳侯了。阿喜，送客。知名的阿猫阿狗也敢在我面前放肆，我乃霍氏独女，你个毫无根基之辈也敢来求娶，给我提鞋我都不配，我偏要打死你这个浪荡子！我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打死！我打死！打死你！你个浪荡子！你个浪荡！好了，好了，没事，不要打伤了手。子尚，这里有没有医馆？杏花别院离医馆远得很，程阳侯，还是快些去疗伤吧。
将军，属下来迟了，迟了15年呐！属下对不住你。若能查清孤城真相，让冤魂瞑目，我相信他不会怪你的。属下近些时日一直在找寻当年小妖侯麾下遗失的下落，终于让我查到了个群医，他如今早已改名换姓，正隐居在那城郊西村。我让阿奇阿飞随你一同去西村查探。不可，少主公身边人过于大眼，为稳妥起见，还是让属下自己去打探。属下会随时与少主公联系，3日之内必归。那倘若想与你取得联系，我该怎么做？从前战情瞬息万变，我们传令官很容易就落到敌人手中，未免军事泄露。霍将军常命我们将信息藏于常见之物上，霍家军传讯方式不拘一格，比如折断一根树枝，一短三长便是属下遇险，若是我平安无事，就是两短两长。此行还需隐蔽，切记小心为上。请少主公放心，只是属下还有一些不明，少主公为何如此焦急地寻找孤城残部？莫非这当年孤城城破还另有蹊跷？是矣，但如此焦急是因为我有了心仪之人。少主公如今年少有为，将军若还在世定会感到欣慰，可惜啊，将军再也见不到少主公立业成家。待你查探归来，你能赶上我的下聘之日。少主公，这是要成亲了。好事，好事！将军在九泉之下，也定会感到欣慰。只是让我们少主公能看上的是个怎么样的女娘啊？她是一个非同寻常的女娘，像我这般被困在过往之人，本该孑然一身。但倘若一路艰辛里同行之人是他，或许值得一试。
能想到，在他的心里，我比那个林不疑还要可怕千万倍。夫人千万别这般想，娘家还小啊，不懂咱们为人父母的一片苦心。那日夫人的话虽然委屈了她，但也情非得已，你莫气她了。是她莫要怨我才对呀。当初是我们对不起袅袅，如今她宁可豁出自己的姻缘，也要与我们对着干，这便是自食恶果呀。袅袅与夫人一样，都是嘴硬心软之人，又倔强不肯低头，说话总是往最伤人处说。我不怪他，我只怪我自己。当日因，今日果。当初不管我们有多为难，多么的不情愿，也是我们抛下了他，令他长成现在这个样子。再说过多也无益了。这世上的怨偶这么多，我只盼着他与林不疑不是其中之一，能够恩爱携手，安稳白头。明日楼和两家大婚，阿木与孩儿一起去吗？旁人成亲与我何干？你自己去便是了。那孩儿的亲事呢？阿木，吴氏搜罗的适婚女子画像，阿木可一一考量过。你已成人，婚事可自行做主。若看中了哪家的心仪心腹，劳烦你阿父去提亲便是了。那阿母呢？他人父母操心子女亲事，恨不得事事安排，为何阿母从不关心孩儿将来会娶怎样的宗父？自己的事情自己做主，难道不好吗？在阿母心中，可是觉得孩儿的婚姻之事不算大事。待你再年长几岁，你就会懂得，在你眼中天大的事，不过是别人心中分文不如的蝼蚁小事罢了。在这世间上，能靠自己的，不要加上一人。如何说的？可为公子选定哪家女公子了？母亲说，全凭我自己做主。公子学识广博，为人聪慧，有主张。夫人啊，是对公子放心，才会将这婚事啊放手给公子自身。父母，你不用劝我，我懂的。这世间有事事插手儿女婚事的父母，自然也有甩手不管的。我羡慕他人有父母干涉管教，他人我还羡慕我无人约束。公子说的他人是谁呀？无谁，这世间谁人不是既可笑又可怜呢？
女公子快起来了，林将军来府上了。大清早的，他在我们府上做什么？女公子，你忘了，今日楼和两家大婚，林将军特意过来接你一同去，这会正在酒追堂等着你呢。林将军到！林将军，龙二公子，恭喜。阿瑶，祝你和昭君阿紫永结同心，百年好合。听闻圣上前几日给你与林将军赐婚，也恭喜你们。少商君换郎婿倒是快呀，才几天功夫就定了他人。与你有何干系？哼，不曾想敢作敢为的程娘子，如今也屈从于权势之下。还是我来吧。阿瑶，我来领少商妹妹去你眷处吧。少商，走吧。我这一生出嫁两次，第一次喜袍加身，家破人亡；第二次热笑成婚，不能吹打明经，竟连个灯笼都不能挂。幸好还有些宾客能撑些场面，只是我没想到你也会来。我也不曾想自己会来。少商，我还是要谢谢你把阿瑶还给我，若非因为我，你也不用嫁与林不疑。我还以为你要说我捡到了一个天大的便宜，早知有这门亲事，为何不早些退亲？林不疑心黑手狠，嫁他算什么大便宜？当初我在冯一郡曾亲眼见他审讯，现在想起来，还是身心发寒。按说他养在圣上身边，万事由他，怎的身上戾气这么重，像身负血海深仇似的？那不是戾气，那是杀气。他是将军，狠也狠对了地方。你这般维护林不疑，看来你们也并非毫无感情。我当初年轻气盛，不懂得看人，经过此事我才明白，男人美貌倜傥又有何用，要心地柔软温厚才好。至于你，也算半个厚道人吧。
你知道就好。若不是为了阿瑶前程，生平你和赵军哭干眼泪，我也绝不会退婚的。现如今，我是阿瑶为兄长，我这个人最护短了。何昭君，我告诉你，我绝对不会让任何人欺负我家人的。我也一样，除了我阿弟，阿瑶便是我世间最后的亲人，我对她的珍惜不会比你少半分。我与她日后会越来越好，希望你与林不言一样。但愿吧。走吧，我们回宴席处。我尚在守孝，按规矩我不便见面。今日我是特地寻你，同你讲这些话。话已说完了，人情也算尽到了。两位兄长，这边请。未曾想到，几日未去程家讲学，少商便与凌将军成亲了。日后程家的功课交给我便可，不必麻烦袁公子。不过若袁公子赋闲家中，实在无聊，我也可引荐公子入室，省得天天盯着女娘们的婚事。不必了。恩师黄甫仪已见我入朝，日后我与凌将军便是同僚了。凌将军放心，我若是闲了，定会去找凌将军的麻烦。啊，不是麻烦凌将军。哼，不麻烦。待我与少商成亲的时候，定请袁公子来喝杯喜酒。说到喝喜酒，上个月我还以为今日喝的是少商与阿瑶的喜酒，可见这亲事一日未完婚，便是一日做不得数啊。袁公子先是任陈氏教习，现如今又来打听我与少商的亲事，若不是知道你眼高于顶，怕不是会猜想你对武父是否有非分之想。哼，程少商此人从不屑男欢女爱，他只会经营算计。我平生最看不惯拿婚姻算计的男女，对他更没非分之想。哦，那这么说的话，袁公子只是针对在下了？我就是想瞧瞧，被满腹坏水的女娘瞧上的男人，最终会是怎样的下场。那可真是要令袁公子失望了。我与少商情投意合，定能白头到老，但像袁公子这般小肚鸡肠、嘴损无德之人，未必能走到那个时候。凌将军，我一文官必定比你武将命长。情投意合，白头到老，你说这话自己信吗？两位兄长别吵了，在我看来少商是天底下最好的女娘。闭嘴。
双双妹妹，来跟我挤挤。不必了，多谢。娘娘，你来了。来来来来来，来坐这儿。十一郎挑拣多年，眼光也不过如此呀。陈少商，你好是能耐呀，前脚与我堂兄退亲，后脚又搭上十一郎，你这样对得起我堂兄吗？是圣上亲口向我陈家提的亲，天大的深恩，哪敢无端拒绝？楼里，你这么大口气，当时就应该让你在御前，看看你有没有胆量拒绝。可你也不应该如此快答应呀，我堂兄得多难过，他对你情深意切，你就该伤怀，该避居乡野。凭什么你堂兄另娶，我就要终身不嫁？就算是要嫁，也要先伤怀好些年，错过花家之妻，最终是嫁了，也要找一个不甚如意之人，躲在冷僻角落，舔舐伤口，不能在人前出现。知道的是知道我陈家，我圆满何将军临终遗言；不知道的，还以为我陈家欠你们楼家多大人情呢。罗里，你若想让我瞧得起你一回，大可将你方才说的那些话当着你阿父阿母的面再说一遍，看你阿母抽不抽你耳光。夫人，这是要去何处啊？小女娘间的玩笑罢了，谅也不会闹到你我面前来。程伯夫人说的是，是小女言语挑衅的。少商不能嫁到我们家中，娄氏何家甚觉惋惜，只是为了成全忠烈遗愿，不得不这般。夫人不曾往心里去，我也就安心了。我自然不会往心里去。我家得圣上亲赐十一郎，这么好的郎婿，夜班都会孝喜，又怎会心生怨怼呢？林将军能陪少商来娄氏参加婚宴，着实令人心中钦佩。即便胸怀再大度的儿郎，也不会陪心腹来前未婚夫婿家参加婚宴。只是不知，林将军对少商是无情无心呢，还是他压根儿就不顾及自己的颜面。多谢各位到访，请。多谢二位。张公子，娄大公子，若非你博闻强记，会下逢义郡于途，此役只会更艰难。圣上示下，论功行赏，你立此大功，日后当身居高堂。阿瑶能够迎娶昭君，这就是圣上对我们娄氏的最高恩典。身为何将军的亲家，娄家能够助林将军夺取逢义郡，这原本就是分内之事，怎敢再贪功呢？阿奔啊，你说是也不是啊？伯父甚知我心。林将军，我半生散漫惯了，只喜周游天下，不亦如是？怕是要令你失望了。你虽无意入室，但若圣上起先，我看谁人敢阻拦。刘大公子，程家才到娄家退亲，没多久就在宫中定了亲，快得令人咂舌了些。
不免让人生疑心呀。这陈少商与林将军是否早就有私情啊？阿言，你为何来南明演戏啊？倒也并无大事，只是刚刚程四娘子说她落了件披风在林将军马车上，托前来问问。少商妹妹是有志气的，还以为都跟你们这旁人似的，看见那林不疑就跟饿了三天的小野狗看见那肉骨头似的。可惜人家林不疑看不上你们呀。诸位，想必你们也认识林不疑时间不短了吧，可是人家也没向你们提亲呢。我们都是老实的闺中女子，行端坐正，哪像有些人愚昧做作，卖弄风情。林将军是伪丈夫，哪里懂得这些鬼祟阴私伎俩，怕是受了蛊惑。王玲，你在血口喷人？我没有。哎，阿紫，林将军，今日乃是我娄家的大喜之日，你这是何意啊？我行至何处，黑甲卫便跟至何处，向来如此，无意冒犯。林将军，此处是女眷，只怕不大合礼仪吧。和席分席只是小节，懂廉耻知进退才是大礼。好，既然王娘子说我不合礼仪，那我今日便教教你们什么叫懂廉耻知礼仪。林将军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这程娘子真是有福气啊，竟让林将军不顾男女分歧要去维护她。这程四娘子刚退门亲事，又能提得如此上的郎君，还真是天大的福气。你有，抱歉啊，一时贪看热闹竟失了手。不过能用上等鹿肉喜袍，想必二位也觉得是天大的福气吧。你，哎，算了算了，别跟他动嘴，可没人能从他袁善剑嘴里讨得半点好处。走。陈夫人，方才王娘子说在下不合礼仪，如今长辈们看着也算是合理了。如此甚好，林将军思虑周全。林将军此话诧异，圣人云礼仪。礼仪？你一个女公子，张嘴闭嘴就谈论未婚夫妇的隐私之事，你觉得自己很懂礼仪，很懂廉耻吗？你尚未出嫁就已经一副市井妇人的嘴脸，娄大夫人你知晓吗？王娘子方才提到狐媚风情，卖弄做作，你可知上个月五皇子赠予我一对美髻，你兄长王龙见后垂涎三尺，我便将二人送予了他，可谁知不过几日，你阿父又将其笑纳。狐媚风情，卖弄做作，
这夸赞的可是他们二人。你，与其整日琢磨如何攀污我家心腹，不如回家好好想想，日后该怎么称呼这两位美妓？是敬为阿嫂呢，还是敬为阿母呢？林不疑，你。诸位，想必你们对我跟陈娘子定亲之事也有所耳闻吧？待我成婚之时，还请各位大驾光临。